我今天带爆米花来喂他们。这里有各式各样的野鸭，野鸭跟野雁。这个白色，这个白鹅很凶，上次被咬到。今天带了一大袋的爆米花。今天好像没有看到什么鸽子。哎，那只鹅是紫色的，紫色的鹅。我这边都是小只的白鹅。嘿，啊，他不吃这个，太小颗了，他不想吃，不想吃就算了，他想吃面包，下次带面包过来。哎，不要打架。下次带面包，下次带两条吐司过来好了。哎，这一只翅膀开花的，我上次有看到它。这可能太小颗了，它没办法吃。这个比较小只的吃得起来。上次大腿被白鹅咬到，好痛哦！哇，那边也有人在喂呢，那边也很多只，那边也有好多人在喂哦。跟我抢生意，好吧，这一只一直在等我，我赶快喂你。I think a white dog. It doesn't like my food. My food is.I think it's too small for him or her. I don't know. Don't bite me. 不要咬我。离我远一点。Leave me alone. Oh, I'm not the food. 我不是你的食物啊。离我远一点。上次
咸鱼饭包是不是这一只？哦，咬得我的大腿好痛。我这边只有这几只，这次生意比较清淡，都被他们抢去了，所有的鸭子都在他们那边。好吧，我就固定喂这几只好了。那边也有人在喂，一个小朋友在喂。这只鹅是怎么了？嘿，那边有几只跑过来了，抢到生意了。哎，叫什么？等他们那边喂完，那几只就会跑过来。这只看起来好像有点凶。这里有一只，可是你又不吃我的饲料，你不要偷袭我。哎，这只可以吃呢，那刚刚那两只比较挑嘴。有时候没有喂到它们会突然咬我。所以我要很小心留意他们偷袭我。这里的鹅都好肥哦。常常有人来喂，几乎天天都有人来喂。嗨，我下次打算带面包来，发现他们好像比较喜欢吃吐司。嗨，我这次还有带一罐鸽子的饲料了，可是今天不知道为什么都没有看到鸽子。哎，这只好乖哦，都乖乖的在我旁边。哦，我的饲料快没有了，怎么办？下次要带多一点。那个弟弟都用傻的。哎，